迪叶，如果你是要选择作为一个女朋友，你会选谁？我爱迪叶，讨厌。各位哥哥们，各位哥哥们。我练又一个打分男轮下，轮下，我觉得不可能比我再大一点的，我觉得不可能比我再大一点的。这个是野人吧？野人吧？我的天哪！像鱼，你知道吗？来来来来，哎，等等等，漂亮漂亮，哎，等等等，漂亮漂亮。